豆豆，来，吃晚饭喽！看看他最喜欢吃的小腰果，贼好吃耶！再看看这小帽子，贼帅，还趴着吃呢，吃的真香。这个嘴巴吧唧吧唧的，可爱。夏天的风，我永远记得，清清楚楚地说你爱我。我看着你苦苦的笑容，也有腼腆的时候。夏天的风正慢慢吹过，吹我头发，吹我耳朵。你和我的夏天，风轻轻。保持可爱，不要恋爱。